船舶尾气中不仅包含二氧化碳，还包含很多其他的气体因此我们采用了特殊的化学吸收剂，它可以选择性的吸收和分离船舶尾气中的二氧化碳，将其提纯后压缩液化成液态形式进行船上存储，并最终运输到指定地点进行封存和利用。船舶尾气中二氧化碳的浓度很低只有5%左右所以捕集起来十分的困难。而且船上的能源和空间资源十分有限，能为整个系统所供给的电力以及空间存储的资源也是非常有限的。我们整套系统采用了高效二氧化碳捕集技术、低能耗二氧化碳分离技术和低温二氧化碳压缩液化技术等核心技术。它整个的系统的二氧化碳捕集率超过80%，液态二氧化碳纯度达到99.7%。各项技术指标也是达到了国际领先，已经达到了工业级应用的水平。它一方面可以进行驱油提高石油的产量另一方面它还可以作为合成燃料、化学品、建材以及建筑材料的原材料。二氧化碳还在低温制冷以及食品等行业有很大的这个应用前景。像一艘船的话，它大概1年能够捕集下来的二氧化碳总量大概在4万吨左右。船东都对于碳捕集技术非常的关注，因为碳捕集技术它具有碳捕集效率高、能耗低、与船舶适配性好等优点。它不仅仅能够适用于新造船，还能够适用于现有营运船的改造所以说它对于很多船东来说，它都是一个非常好的选择。本系统涵盖了二氧化碳捕集、分离、液化、回收等全工艺流程。在整个国际碳捕集系统的应用案例中也属于首次。我们从技术研发到最终装备的实船应用，总共经历了大概有6年的时间。其实整个系统最大的难点在于没有任何国际的先例能够作为参考，而且整个系统它涉及到了技术开发、装备制造、船舶运营、二氧化碳转舶运输、标准制定、市场交易等诸多主体和行业所以它不仅仅是只靠我们一家就能够完成的。所形成的示范效应以及所积累的宝贵经验，对于推动行业标准建设、加速该技术装备的产业化应用及发展具有重要的意义也能够为整个航运业的低碳绿色发展提供新的解决方案。